老头在垃圾堆里发现一个半机械女孩，经过诊断，居然还有一丝呼吸。他将其带回了诊所，并把女儿的躯体安置在了她身上。没多久，女孩就从睡梦中睁开了迷人的大眼睛，这画面看得真让人心动。他好奇地看着这个身体，对周围的一切也感到陌生，已经不记得自己是谁。修复他的是个医生，由于对女儿的思念，便将女儿的名字赐予给了他。Alita。重获新生的他对这个世界充满了好奇。他原本是个战士，数百年前，人类在火星建立了殖民地，并在地球建立了天空之城，但遭到了火星人的反抗。于是，在300年前，火星人向人类发起反抗，从月球打到地球。经过激烈的战斗后，人类将火星人击败。战后的人类只剩下一座天空之城撒冷，只有精英分子才能居住，大部分人类只能生活在下面的钢铁城。他们将垃圾源源不断地扔到下面。这天，阿丽塔在城市闲逛，看到一只可怜的狗狗问她要吃的，她毫不犹豫地喂给了它，甚至不惜得罪了城市的一个机械百夫长，也因此认识了一名叫雨果的少年。涉世未深的他瞬间被少年迷住，雨果还带他去玩耍机动球。初次玩耍的他显然还没上手，不过在雨果的悉心照顾下，阿丽塔很快就秒杀了队友。随后的日子里，两人常常相伴一起。雨果带着他在城市到处兜风，还带他品尝美食，甚至还带他去参观机动球比赛。这也让阿丽塔非常兴奋，希望有朝一日也能参加。It's been a long day without you, my friend. I'll tell you all about it when I see you. We've come a long way from where we began. 而雨果也有一个梦想，攒够足够的钱前往天空之城撒冷。但雨果的身份真的这么简单吗？他在夜晚与同伴干着抢劫别人机械肢体的勾当，然后再卖给老板老黑。而这个人更不是什么好人，他忽悠雨果，只要干得好，就可以带他去撒冷。其实老黑也不过是天空之城的丧标远程控制的傀儡。这天晚上，一个独自回家的女性遭人杀害。阿丽塔又看到晚上回来的医生满身是伤，于是对医生身份产生了怀疑。这天，一个病人说到最近有掠夺者专门杀害女性，医生提醒阿丽塔晚上不要出门。这天晚上，他再次看到医生带着箱子独自出门，为了一探究竟，他随即跟了上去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女性正从胡同走来，医生举着火箭锤正要趁机杀害她。阿丽塔看到后立刻下来阻止，医生来不及解释，发现这是陷阱。就在这时，一个机械巨人格鲁伊突然冒了出来，随后又一名罪犯飞了过来。原来医生是一名赏金猎人，准门捕杀被通缉的罪犯，以此获得奖赏。医生见状，让阿丽塔赶紧离开，随后拿起火箭锤与他们厮打一起。但医生的战斗力比较脆弱，很快就被他们打倒在地。危急时刻，阿丽塔突然快速飞了出来，一脚踢飞了敌人，没一会就将其干掉了。随后，刚才的红衣女子也脱掉外衣，化身一名刀剑战士，向阿丽塔发起猛烈攻击。显然，这个人的战斗力很是强。阿丽塔刚开始也只是四处躲避，但很快激发出了她体内的战斗力，几脚下去，直接踢烂了敌人。而这也彻底激怒了机械巨人格鲁伊。就在战斗中，突然唤醒了阿丽塔曾经的战斗记忆。他曾和队友在月球上战斗过，别人呼喊他99号。最后，阿丽塔凭借体内深处的战斗力，一脚踢断了格鲁伊的胳膊。格鲁伊见状，留下复仇豪言，落荒而逃。回去后的医生对阿丽塔再次做了深度检测，发现她体内的心脏异常强大，强大到其能量足够支撑一座城市运行数年，而且这种技术已经失传，在300年前的大战后没人造得出来，也就是阿丽塔已经至少300岁了。阿丽塔问医生为何要做赏金猎人，原来医生的女儿曾被一个人无故杀害，为了找到这个人并杀掉他，做了赏金猎人，但内心仍然不甘，直到遇到了阿丽塔。阿丽塔说自己也想做赏金猎人，但这遭到了医生的拒绝，希望他能够健康成长，不要重蹈覆辙。阿丽塔虽然不知自己到底是谁，但体内的战斗力始终在唤醒她。与此同时，战败的格鲁伊找到了医生的前妻大美，她和老黑都是一伙的，都听命于天空之城的丧标。他用远程意识控制着这里的一切，并要求尽快修复好格鲁伊，然后用他杀掉阿丽塔，将其躯体带过来。为了唤醒阿丽塔更多的记忆，雨果带他来到了郊外。原来这里有300年前天空之战火星人的战舰残骸。看到飞船的阿丽塔似乎受到了某种召唤，